正自从咳嗽到现在已经有4个月了，感觉喉咙痒啊，咳嗽有痰啊，然后睡觉一躺下，这个鼻涕倒流。咳嗽吐痰吐什么痰？是白痰。痰多不多？多。这个鼻炎是过敏性鼻炎还是鼻窦炎？以前是过敏，我是有10年的过敏性鼻炎了，是这次感冒鼻塞查的是鼻窦炎。那时间长了跑到鼻窦上去，喉咙也痒。喉咙也痒。因为我本身有那个鼻炎，可能是这个鼻炎引起的支气管炎。本来我肠胃好好的，因为有的时候就反反复复了，我吃那些药啊，中药也有，西药也有，但是还不见彻底，就觉得吃那些药下去啊。我这边给你开放的配合中药。